各位弟兄姊妹平安。平安。再次谢谢苏牧师，让我有机会能够在这个地方跟各位一起来分享神的话语。我想神把话语放在我们中间，总是让我们能够好好的来学习。2个礼拜前，我刚刚从台湾经过北京回来，我是第一次到国内去看世博，真的是看到神把很大的恩典，这么多的骨肉之亲在中国大陆那个地方，也看到有好多的我们的同胞也相信了耶稣基督，这是神的一个恩典。那我从台湾到北京要转机，在那边住了1个晚上，我就在 lobby 看到一本杂志，我就拿起来翻一翻，因为以前没有看过在国内的杂志到底写些什么东西，就翻开一下，还蛮不错，里头有一篇文章，这篇文章给我很大的一个震撼。文章的题目是“富有家庭的穷子弟”，我想这个是在国内当中可能是最近才有的这一方面的文章，所以我就看了，没有很长，差不多只有4个 page。他在里面谈到了一些现实的情况，也说到了国内最近在这一段时间，其实有很多富有的人产生，而这些在富有家庭当中，往往这些子女是没有经过一段奋斗的时间，因为爸爸妈妈已经在那个地方已经有很多的财富，所以这个作者就在那边给各位给所有的读者一个很重要的提醒：不管是家庭多么的富有，不管是家庭到哪一个地步，但是对教导孩子要给他一个穷子弟的一个经历，我想这是很好的一件事情。这对一个从在经济当中崛起的一个国家，我想对这个第2代是一个蛮重要的一个警惕，很重要的一个警惕。里头谈到说，这些孩子们没有经过那种困难的时间，因为他们好像是含着金汤匙而生到这个世上的人，所以作者盼望在这样的情况当中，这些父母亲或是周遭的人能够给这些孩子们一些在生活当中在环境里头的一些磨练，让他们才知道什么叫做真正的富有，而不是看得到的财富，而不是看得到的这些物质当中的东西，什么才是真正的富有。我想这个是不只是在这本杂志里头，我想对每一个人都是值得我们去思考的一件事情。所以今天我要透过一段经文来看看我们在神的话语当中，神也给我们有很多宝贵的教训，而这宝贵的教训已经将近2000年前这些教训今天仍然对我们有很大的一个提醒。好吧，我们来打开腓立比书第4章。腓立比书第4章，我们要从第10节来看到20节。腓立比书第4章第10节到20节，翻到了以后，我们一起同声来读这段经文。来，请。我靠主大大的喜乐，因为你们思念我的心，如今就发生。你们向来就思念我，只是没有机会。我并不是缺乏说这话，无论在什么情况都可以提出，这是我已经学会了。我知道怎样处这一切，也知道怎样处丰富，或饱，或饥饿，或有余，或缺乏，随时随在，我都能解决。我靠他加给我力量，凡事都能做。然而你们和我同受患难，原是美事。腓立比人你们也知道我传福音，遇到马其顿的时候，论到受的事，除了你们以外，并没
上，但我样样都有，并且有余。我已经充足，因我所从拉比受的对手，当作极美的香气，为神所收纳所喜悦的祭物。我的神必照他荣耀的丰富，在基督耶稣里，使你们一切所需的都充足。愿荣耀归给我们的父神，直到永永远远。阿们。我想我们很多弟兄姊妹都很喜欢《腓立比书》这本书。我有机会能够在Richmond 的姊妹团契分享《腓立比书》，前天刚好分享到第4章的第1节到第9节。我就今天借着这个时间，从第10节到20节，把《腓立比书》整卷书就把它跟各位大家一起来分享。我们知道神在保罗的身上有一个很奇妙的带领。这个奇妙的带领，常常也是我们生命里头我们要去学习的一个功课。照使徒行传的记载，保罗不愿意到马其顿这个地方。如果在使徒行传第15章的最后，你去看，保罗盼望留在亚细亚，是他熟悉的一个地方。这个地方可以让他在那个地方发挥他所有的才能，因为那个地方很熟悉，人脉相当的好。在那个地方，他所要做的事情，他已经计划了。在那个地方，他可以真的是事半功倍。但是神却一直阻挠他。最后，马其顿的呼声让他进到在马其顿当中的一个住房，就是腓立比。所以保罗在那个地方，却没有想象到他所遇到的事情是跟他自己心里想的完完全全的背道而驰，因为他一到了之后就受到好多的苦难，一到的时候就有很多的难处。但是保罗却在这件事情当中告诉我们一件宝贝的教训：保罗仍然在那个当中能够顺服神的带领，仍然在那个当中，在困苦里头能够看到神在困苦当中的掌权。这是我们基督徒常常在困苦当中没有办法体验的。我们常常在困难里面就看到神啊，你在哪里？我们在困难里头说，神啊，你是神吗？就好像2次大战，当以色列百姓在被犹太人被希特勒所压迫，特别是在波兰当中被大屠杀的时候，犹太人当中常常说，耶和华神你在哪里？神啊，你在哪里？但是保罗却在我们看到腓立比在使徒行传第16章那个地方，我们看到他被下在第3层最深最深的牢房里头，但是他跟希拉在那边祷告、唱诗，接下去那一句什么话？赞美神，不是埋怨。所以保罗的生命会结出这美好的果子，是一定有他的道理，是一定有他在神的身上给他所托付的，而他所领受的。所以在结束这个腓立比书的时候，他用这段的经文再一次来跟所有腓立比的教会，跟在腓立比教会的周遭的这些信徒们来分享他生命当中的经历，也分享他生命当中的见证，跟带出了他在经历主耶稣基督的带领是这样子的丰盛的一个生命。亲爱的弟兄姊妹，我们不是每一个人都盼望我们在基督里头的生命是那么的丰盛吗？我们都盼望这样子，但是今天在座有100多个弟兄姊妹，有哪一个敢拍胸膛说我在基督里头是丰盛的？我想我们常常不大敢，因为我们没有经历那些最难的，我们也没有办法在经历那种情况当中去看到神的掌权，而去体验到神在我们生命当中的那种带领跟神的保守眷顾，就好像眷顾我们如同眼睛的瞳人一样。如果可以到这个地步，那我想每一个人都可以经历到这丰盛的一个生命，而这丰盛的生命是一个结果子的生命，是一个结实累累的生命。所以我们从这段经文里头，我们可以看到保罗在第10节写说，我靠主大大的喜乐。请问保罗这句话写这句话的时候，保罗在哪里？监狱了。保罗在罗马的监狱里头写了这句话，我靠主大大的喜乐。
我那一天挑战姊妹团契说，我大大的喜乐，对不对？大家很多说对呀，大大的喜乐。我再问一次，他们说有点犹豫。我再说，我大大的喜乐，对不对？他们说不对，要靠谁？靠主。所以保罗在这里这段的经文很重要的把一个重点线放在那边。我以下所解的，从第10节的中文的第3个字下去，完完全全的是靠主。如果靠主这2个字拿走的话，底下的这段经文，我想保罗不敢写，保罗靠主大大的喜乐。保罗在这里谈到什么？我们从第11节跟第12节这里，我们看到保罗是在谈到一个，若在基督里头，我就能够在所有的情况里头来知足。所以第10节跟第11节在这里说，因为你们思念我的心，如今又发生，你们向来就思念我，只是没有机会。我并不是因缺乏说这话，无论在什么情况，我都可以知足。这是我已经学会了。所以保罗在10到11节谈出了我们人生当中的一个很重要的原则，相当重要的原则。今天我们看商场上很多的东西是在供需的问题，是不是？你需要什么，我供应什么，这个才有产生生意嘛。就是有人需要，有人供应，这个才会有买卖，对不对？今天我没有房子住，我应该去买一个房子，我就找一个人来帮我。今天我想吃碗面，我想到外面去找个什么洪师傅，是不是？我听说在 Richmond 有一个什么洪师傅，我还没有去过。他说要排队排很久才可以吃到是卖牛肉面的。我说卖牛肉面可以卖到这么好，那也不错啊。这是有供需的问题，可能他供应给人家的东西是我们没有领受过的。所以保罗在这里谈出那个基督里头的满足，就是我们在生命当中的那种满足。我们的定位在哪里？我们的定位在哪里？如果照人的本性，满足是无底洞，因为人的欲望太大，所以要满足这种大的欲望不容易。但是保罗在这段经文里头说，我无论在什么情况都可以知足，这我已经学会了。在原文里头其实告诉我们这件事情。我常常想，人生就好像一艘船，好像我们划的那个船，那个船旁边不是水，是金币。我们划一艘船在金币的这个海上面，你的心会怎样？如果你划一艘船，那个金币是在那个你划的这个船的旁边，你会不会去一个一个越来越减越多，越来越减越多？减到已经差不多了，那个船跟金币差不多，再一个没关系，再一个，那接下去沉下去了。这是人的一个欲望，这是人在生命当中，所以我们常常让我们看到那种欲望到了一个地步，我们真的是落在那个陷阱里头。所以保罗说，我无论在什么情况都可以知足。而这个知足呢，让我们看到是跟前面的第10节那里所说的，你们向来思念我，只是没有机会。保罗把这2个的事情放在一起，就是保罗写这封信给腓立比教会的时候，保罗告诉他说，你们思念我，但是我在这种情况当中，因你们思念当中所带出来的代祷，我们知道腓立比的教会对保罗不单单是在金钱当中的一个资助，特别是在祷告当中、代祷当中给予很多很多的支持。所以保罗在这个当中就说，那个思念，我知道你们腓立比教会的这些弟兄姊妹是用信心做根基，